小伙伴在我后台留言说想看一下花鼓轴承的安装和拆卸。那为了拍摄这一期的视频，我特意花了1000多买了一套这种专业的拆装工具。此外，我们还向 ECC 花鼓工厂借到了一支切开过的 150T 结构的花鼓。那么可以看到，花鼓的轴承是外露，然后塔基的轴承也是外露，目的是让大家能够更好、更清晰的理解这个拆装过程。我们近距离看一下这个花鼓，这边是花鼓的轴承、轴心。 轴承，然后150T 的棘轮，塔基，接着转过来是塔基轴承。首先我们拆卸花鼓帽，这边是直接拔，塔基这一侧是需要用到扳手给它扭开。取出塔基，拆卸弹簧，取出150T 棘轮，取出轴心衬套。 接下来我们对轴承进行拆卸，我们会用到这样一套专业的花鼓轴承拆卸安装工具。拆卸这个花鼓，我们需要用到一个套筒，加一个顶圈，然后再加这个旋转的这个螺杆，再加这一头。首先我们先拆卸碟片这一端，其实这个拆卸你拆左边拆右边都是可以的。好，我们把这个衬套给它顶住。 顶住以后，它待会儿轴承可以直接压出来，接着把这根杆穿过去，穿过轴心里面。好，穿过去以后，那么在这一边，我们直接把旋转的这个工具给它扭上来。花鼓轴承我们是通过什么呢？通过轴心旋转，然后把轴承顶出。好，大家注意看这个位置，我们顺时针的去扭它。 好，已经拆卸下来了。好，接着我们把工具退出，接着取出我们的拆卸工具，碟刹座这一侧的轴承就已经可以取下来了。接下来我们再拆卸塔基这一侧的轴承，拆卸这一侧轴承，我们需要用到这样一个电环，然后把它放在花鼓的上面，接着我们使用这个衬套把它穿过去，穿过去以后顶住这个垫片里面，接着放入压入工具。 顺时针旋转进去，塔基这一侧同样是通过轴心旋转压入，把它压出来。好，我们接着顺时针旋转。好，轴承已经拆卸，接着我们把工具退出，取出压入工具，轴承已经取下来了。花鼓壳体拿起来给大家展示一下，啊，它就是这种安装结构。 接下来拆卸塔基，塔基部分可以看到，分别是一个塔基壳体、轴承以及中间的衬套、轴承加一个防尘防水垫圈。我们首先把防尘垫圈给它取下来。拆卸塔基，我们需要用到这样一套专用的轴承拉出工具。好，我们先把这个工具拿出来。 接着找到对应轴承的这个拉出工具，我们塔基里面使用15号就可以了。给大家说一下这个工具的原理，我们把拆卸轴承的这个工具装进去以后，这里面有个顶针，我们可以用到一把6/6角，让顶针顺时针旋转。好，顺时针旋转了以后，顶针出来就会把这个拆卸轴承的东西给它 膨胀开，让它把轴承牢牢的卡住，然后再通过这一个旋转旋钮，然后把轴承给它拉出来。现在我们先安装拉出轴承的工具。好，这个扭紧就可以了。首先放入拉出工具，接着用4毫米的6/6角把里面的顶针顶出，让它牢牢的把这个膨胀的地方给它撑开。好。 顶开了以后，我们现在再把这个工具顺时针的往里面旋，旋住以后，我们再往外拉。好的，可以看到我们的轴承部分它就已经被拉出来了。接着我们拆卸另外一侧，拆卸另外一侧原理相同。 我们把拆卸轴承的工具放进去以后，然后顺时针的旋转，让膨胀的钉子把它顶开。好，顶开了以后，大家可以看到，这样我们往外拉，它就拉不动。好，接着我们再顺时针的旋转这个
这个工具，它就可以把轴承给它拉出来，看到没有？好，轴承已经顺利拆出。接下来是安装，安装的时候我们可以在轴承的安装位置打一点润滑油，让它压入的时候能够更加顺畅。请注意，打油的时候我们只需要打一点点就可以了，目的只是让它装配的时候更加润滑。现在我们对垫块进行安装，你们可以根据自己的轴承大小选择合适的垫块。首先我们先穿一根中管进去，穿中管的目的是为了防止中间的衬套左右偏移。接着我们添加一个加长的垫块，这个垫块只是为了增加长度。现在我们才装入的是适配我们轴承的这个垫块，接着放入压入轴承，然后放入中间的衬套。另外一侧我们需要先放入轴承，接着放入对应压入轴承的衬套，接着再放入一个加长的衬套，将另外一侧旋转的工具给它顺时针的旋进去。现在可以看一下轴承、衬套，然后以及加长的衬套，加一个中管，加一个工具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尽力的把它压进去。我们两边顺时针的这样旋转，把它压进去就可以了。好，现在已经压到底，压到底了以后，我们再轻轻的给它加一个力，让它能够更紧一些。好的，这样我们的轴承部分它就已经压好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接着好，我们拆卸工具，取出衬套还有工具，可以看一下整个壳体、轴承以及中间的这个衬套，我们就已经完全的压好了。然后整个轴承转动也是非常的顺畅，没有什么问题。然后压配起来以后，它也是非常的居中。最后我们把塔基上的防尘垫圈给它装好就可以了。塔基的轴承就已经安装完成了，接着我们安装花鼓的轴承。在花鼓压入前，同样可以在轴承部分给它少量的打一点点润滑油，两边都打一点点润滑油，这样压的时候会更好压一些。接下来我们安装垫块，首先是放入一个增高的垫块，再放入一个增高垫块，再放入对应轴承的一个压入垫块。好，接着我们放入轴承。接着我们再放入这个轴心，轴心的话一定要注意，长的这一端是在塔基这一侧，短的是在碟刹座这一侧。好，我们先把它放进去，这样加就是压塔基这一侧的一个垫块。我们再放入碟刹座这一侧，首先先放轴承，好，穿进轴心里面，接着我们再放入垫块。顺时针的将工具旋转紧，现在我们就可以通过两边的尽力压入把轴承压紧。我们顺时针开始去扭它，好，可以观察到轴承正在缓慢的被压进去。好，当两边都压到底了以后，我们最后再给它加一个力，让它能够更紧一点点，加一点点力就可以了。现在已经安装完成。逆时针旋转拆卸我们的工具，好，取下垫块，拔出我们的压入工具。此时我们需要对压好的轴承进行一个检查，首先是检查转动是否顺畅，其次就是检查左右拔，看一下它有没有间隙，有没有松动。如果没有松动，那么就表示我们这一次的轴承压入是成功的。接着我们开始装配，首先在棘轮上打上一点 ECC 专用的这个棘轮油，打一点点就可以了。放入 150T 棘轮，放入棘轮衬套，放入弹簧，放入塔基垫片，最后放入塔基。安装塔基侧花鼓帽，由于花鼓结构的不同，有一些花鼓是直接压进去，有一些是需要扭进去，甚至有一些是需要用扳手或者内扭脚的。检查塔基转动是否正常。最后安装碟刹座的侧盖。整个 ECC 花鼓轴承、塔基轴承的安装拆卸就已经完成了。我们转一下，检查一下安装成果。
拿近一点给大家看一下。ECC 花鼓的轴承和塔基轴承安装拆卸就已经完成了。如果你觉得本期视频是比较有用的，也希望大家能够多支持一下、转发一下，谢谢。